从古到今，天上人间，第一件称心满意的事啊，林妹妹，妹妹，观众朋友们，你们好，我是福建省芳华越剧团的王君安。王君安，国家一级演员，师承尹桂芳，是尹派第五代嫡传弟子。他嗓音清新委婉，扮相俊雅挺秀，音舞与清丽皆于一身，深受广大乐迷的喜爱，称为花中君子。《红楼梦》是尹派经典的代表作之一。1962年的时候，尹桂芳太先生在上海演出《红楼梦》，那个场面也是非常的轰动。我有一天呢，在《一代风流尹桂芳》这本书里面呢，看到余振飞老先生曾经说过，尹桂芳演的贾宝玉，他是集秀气、才气、知气、憨气于一身，
相看俨然，晶莹透彻。那我也听了很多老观众对我说，哎呀，你老是尹桂芳演的贾宝玉啊，那才是真正的活宝玉。所以呢，这个印象对我来说，我听了之后非常的深。《红楼梦》金玉良言这段唱腔主要讲的是贾宝玉他以为要和林妹妹成亲了，这是一段他的内心的表白。下面我就示范一下这段唱腔。林妹妹，今天正是从古到今天上人间第一件称心满意的事啊，林妹妹，妹妹呀。家细心静说遍了自疼把家具备总算是东院老子西院里听着一下你自己如此算得起腔这个起调呢，转腔这一遍它是有一点小小花腔一样子的，这个小花腔呢就表现了贾宝玉那种欢快喜悦之情。贾宝玉啊，因为他还是有点孩子气的，我来示范一下这个起调的最后这个转腔。令妹妹，妹妹他这个后面那个腔啊，就翻上去，再一个落腔下来，就他就是说，就像个波浪一样子的，他比较有那种起伏性比较大一点的。那这种就有体现了这种贾宝玉他那种内心的非常非常的喜悦之情。另外第一句，莫哈波龙小开，为什么有个细口啊？不是说哎，我哈波龙小开，就这样平平的唱那就不对了。为什么他有这个细口呢？这个细口就是哎，表现了贾宝玉哎呀非常非常高兴，就更加的开心了。所以这个细口是用在这里。那何伯龙笑口呢？他也是很口语化的，就跟你说：“哎呀，我何伯龙笑口。”我们生活上也是这么说的嘛，我何伯龙笑口。就是这种很口语化，所以影派的最大特色就是口语化、生活化。然后后面那句"将细心经"，
那就是感觉哎，两个手机开心的事情，很生活化，很形象化。这个鸡的重音要出来啊，然后嗦变了姿态，哎，真的是感觉这个唱腔跟这个动作跟这个表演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符合的，恰到好处。因为生活上也是这样子啊，数遍了枝头什么，那我们唱腔也是数遍了枝头，把家记得，这种小腔啊，都是就是体现了贾宝玉那种哎呀讲不出的哎呀非常非常的开心喜悦之情。这种小腔是你要转得很自如，这样才会好听。还有一句就是此生得娶林妹妹，这个就是林妹，这个林妹妹这几个字呀要念得清楚一点点，然后后面林妹妹，这是一个滑音，这个滑音也要唱出来，然后这轻重音啊也要非常的注意啊。我此生得娶林妹妹，就是说轻重音这边一定要掌握啊。后面那一句心似灯花瓶再开，这句话就是很舒展很快乐，这几个词啊都要咬得稍微实一点点啊。心似灯花瓶再开，这个开又舒展一点唱的，这样就比较好听了啊。后面有两句唱腔，我小的时候啊老先生给我排《红楼梦》，因为我那个时候我才十几岁嘛，就是那个表演跟这个词儿呢是连在一起的，所以我到现在印象就特别的深。与你曾在早起扎花堆，这个小腔跟这个动作啊我印象深极了，因为那个时候老先生一直跟我说哎，摘花你就是那个用手啊真的要去摘，那种意境就会出来，摘花然后把这个花哎带到林妹妹的头上去，然后那个里面的小腔呢你也要唱得非常的到家。趁着早起扎花堆，真的感觉哎唱完哎把这个花带到林妹妹的头上去，那种意境要出来啊。然后下面那一句寒夜挑灯把米炊，这一句话呢就是要唱得比较哎，贾宝玉想到哎，小的时候跟林妹妹他们两个是经常在一起的，一起猜就是猜谜语啊作诗啊，然后你唱到这句把米炊，这句你还要唱出那种贾宝玉他还是有那种志气啊，所以那种很天真的哎那种感觉要唱出来。把米炊，后面铁箱瓶里怪素王啊，不悦谁应大唱的，这两句呢主要是描写哎贾宝玉将来跟林妹妹就是说哎结婚之后他们两个人他对未来的一种向往一种美好的生活，所以他这两句要唱的哎很甜蜜的，就是将来跟林妹妹在一起啊两个人一起看画啊一起欣赏啊这种在夜间散步啊那种意境要唱的有情一点，特别是大唱的，这也是非常有影派特色的一个转腔，要有轻有重，这样子的话这句唱腔的转腔才会有韵味儿。是从古到今天上人间第一件称心满意的事啊，林妹妹
妹妹，那么现在呢，我们请现场的一位观众上台来表演一下。李妹妹，好妹妹，今天这是从古到今天上人间第一件称心满意的事啊，李妹妹，妹妹。有几个方面啊，稍微就是再那个改进一点啊。那个道白啊，越剧的那个道白是非常重要的。然后在这里呢，因为贾宝玉他这个人物个性呢是比较率真，比较那种稚气啊，然后那种喜悦，但是那种讲话跟林妹妹这层情感方面，你叫她林妹妹啊，不是那种很直的那种叫法哈、啊。比如说叫林妹妹。令妹妹，那种感觉很甜蜜的啊，哎，令妹妹，今天正是从古到今天上人间，这个话一句一句，一个字一个字，要咬清楚了，
啊。你刚才那个拖腔，包括那个起腔哈，前面转的还可以，就是后面，妹妹。为什么会这样子一个腔再反上来再拖下去呢？这也是体现贾宝玉这种，孩子气那种喜悦之情哈、哦，不断的这一层就是喜悦之情，太高兴了啊、哦！因为今天结婚了，跟林妹妹终于结婚了，哎，那种感觉情感要唱出来哈、哦。然后后面，比如说，莫哈波龙小客，为什么？这个这里有个。停音，然后再，哎，这个音这样子后拍这样起来的话，更加强调了，就是说这个贾宝玉这种喜悦之情就更加突出了。然后这种唱法呢，你这个一定要唱的口语化、生活化一点点，就讲给观众听。哎，我太高兴了，我好不容易笑开，哎，我太高兴。你比如说，你直直的唱下去啊，我好不容易笑开，哎，你直直的那就不好听了，就缺乏那种情感上的处理哈。这一句一定要记得，因为这是起腔完了第一句，再回去练一练，你肯定会有进步。那么现在呢，我们请现场的一位观众上台来表演一下这段金玉良缘的后半段。从今日与你曾择朝夕择花对，花一飘灯把你催，天香槟里怪说不与谁，他唱配从小雨与娇莺暖身，四道断碎分真是你我谁苦终于同，与郎真与妻与妻为。唱得挺好的，也挺有韵味的，我觉得一些小腔你也唱得挺不错的。那么这里呢，我觉得有一句哈，你还是要口语化一点，生活化一点，还要调皮一点点，因为贾宝玉他还是很，刚才我有讲过很稚气嘛，有种调皮的那种感觉。比如说跟林妹妹，哎，俏女与娇莺，这种感觉后面那种音啊，要停顿那种音要出来啊，俏女与娇莺，那讲话那种感觉要出来啊、哦。然后满山白，后面那些转腔小腔要转出来，那就好听了啊、哦。天象病历观书画，这个是很有意境的。这个唱腔就是讲你跟林妹妹两个人成婚之后啊，将来就可以一起欣赏画啊，然后一起散步啊，这是多么美好的生活啊！所以那种甜滋滋啊，那种美好生活那种感觉要唱出来。那我来示范一下啊，天象病历观书画，不悦谁应大苍黛。那个后面那个音啊，这个转腔你还是要注意，就是这个轻重音的把握，这几个你如果能够改正的话，我觉得你这下半段会唱得更加好听一点。就是怎样运用我们这个引派的唱腔的特点来表达贾宝玉当时的心情呢？哦，这段唱腔有很多
那就刚才我提到了这个第一句，他从口语化、生活化的那种唱，我哈波龙小口，将细心记，这就是很生活化的。就而且这段唱腔里面也有很多小腔的。那比如说，从今后与你成色早亲，扎花堆。寒夜挑灯把米炊，你要把这种意境唱出来，就是成婚以后啊，贾宝玉跟林妹妹啊，他们就可以过这种很美好的生活，对美好生活的向往。那这里面就有很多小腔了，是不是？那这种小腔就是也完全能够体现贾宝玉那种人物的特征。好，谢谢。来，这段唱腔呢是非常的具有影派的特色的，那里面一些小动作呢也是非常的细腻。那我想现在我先示范一下啊，然后示范完了之后呢，看看我们台下哪位现场观众上来来模仿一下好吗？那我现在先示范一下啊，从今后与你成色早亲，扎花堆，寒夜挑灯把米炊。现场的观众可以上来模仿一下吗？从今后与你成色早亲，扎花堆，寒夜挑灯把米炊。哎呀，蛮好的，大家鼓励一下。王老师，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那个嗓子该怎么样去打开，怎样去练嗓子？有时候时间唱久了，还会那个嗓子疼，嗓子疼不太舒服。如果嗓子疼不太舒服，那就说明你这个发音啊是有点问题。哎，你还是要用丹田那种科学的方法来唱，这样子的话你嗓子就可以保护一点。要不然你直着嗓门这样经常唱的话，你唱久了你肯定会觉得哎嗓子痛啊什么的啊。那如何把嗓门打开？因为我们从小啊天天早上5:30然后就开始在那边吊嗓门了，在那边啊、哦、站在那边叫、哦、站在那边哎，我们是一直是这样一个很正规的训练下来的。我觉得这样才能把你这个嗓门啊打开了。哎，谢谢王老师。哎，不客气。从古到今，天上人间，第一件称心满意的事啊，林妹妹，妹妹，此生的情，林妹妹。